重生之我在惊魂夜当杰克船长。小李呀，小李呀，是你吗？我是你粉丝。不，我不是，你认错人了。你不承认，我接包裹你说大白。好吧，我是。耶，我就知道你是小羚羊。羚羊，我们现在去哪？你是矿工，你肯定得去点炉子啊。哦，那你去哪？嘿嘿，我去戏耍抓捕者，顺便去救人。你们快点挖，我掩护你们。收到。救命啊！快救救我们！我起手就是一个大波浪。你最好别让我抓到。谢谢你，小羚羊。主播，你也太帅了吧！哎，一般一般，世界第3。你怎么老追着我不放啊？谁叫你那么嚣张？既然这样，看我不丢晕你！来嘛，来嘛，来嘛，来嘛！你过来呀！偷袭！年轻人不讲武德。放我一马，我是主播！放我一马，我是主播！我放你！救命啊！谁能救救我？我来！你们也太不把我当人了吧！当着我的面救人，你这么勇的吗？我能操作的，只是失误了一点点而已。我来！哈哈，我小羚羊又回来了！救我！快救我！我来！没事，我再来。嘿嘿，又失误了，胆量不算，再来一次。救命啊！铁铁们别怕，我来了。我一定会回来的。